新平，1938 Tilda， 台湾宜兰人，俗姓吴，别号慈君。民国52年1963于宜兰耒英41星云大师出家，4年于基隆大觉寺受具足戒。出家以来，协助其师开创佛光山，曾多次代表中国佛教会访问韩国、日本、美国、英国、意大利、法国等国，曾任佛光山寺监院、彰化福山寺住持、宜兰耒英寺住持、台湾省佛教分会宜兰县支会理事长、司利普门中学董事、佛光山沙弥学园园长等职，现任佛光山第2代住持。P1398 新坊